no no， OK。太热，很怕没有人气。我们这去上次去哈尔滨，冷天就是要洗冷天都还要抽2次，有些人冷天不洗的。我们不可以啊，习惯了。Hello。台湾人去到我们那边说，中國人啊，每次都看你們點嘅。有啲牙，有崩牙。哎，再接一样的。係咪要崩牙？来，我们3个拍个相。哦，好。你知道我有点像你爸爸吗？爸，邊度係我哋個後車啊？我跳啦。叫你的朋友。真的，Can you take a photos? Yes, sure. Just wait. 他要 video。兩度中國有特色。呢個人靚啲啊！過來你得唔得？我先幫你們2個拍吧。你們2個要拍。只是海。没有什么背景的这个。这很漂亮啊。对吗？怎么？